老公黄晓明诞下儿子小海绵后，一直没有在公开活动现身。不过他也不时在网上晒照，向粉丝报告近况，一解粉丝相思之苦。今日 baby 的好友 Makeup Kiki 就在 Instagram 上晒出了一张和 baby 叙旧的合照，留言友谊万岁。照片中 baby 素颜示人，但是他一样眼大有神，脸上也完全没有水肿，根本不像刚生完孩子，真是天生丽质啊。